注意看，就是眼前这位骑着摩托肤白貌美的美女。听说隔壁村老王那有辆废弃多年的中巴车，于是天刚蒙蒙亮就迫不及待赶了过来。到了现场一看，整辆车外表裹满厚厚的灰尘，仿佛是岁月为它披上的破旧披风。车胎干瘪，像是泄了气的皮球，无力地瘫在地上。车内同样一片狼藉，灰尘肆意弥漫。他眼中没有嫌弃，反而闪烁着兴奋与期待的光芒。他深知这辆车虽历经岁月摧残，但仍潜藏着无限可能。美女细致地检查发动机及其他关键部位，惊喜地发现，除了灰尘堆积较多，整体状况竟比想象中乐观。只要精心修理，完全能够重获新生。经过一场激烈的砍价博弈，最终成功以7000大洋拿下这辆中巴车。当交易达成的那一刻，美女仿佛看到属于自己的超级房车，开着它环游中国。由于停放太久，电瓶早已不能用，美女打电话让师傅送2个过来。趁电瓶没到，美女先把备胎拆下来准备更换。拆下来后放到一旁，先把室内的垃圾灰尘清理干净。这个清理工作虽然不难，但是这灰尘太多了，打扫起来尘土飞扬。还好美女戴了口罩。清理完后，美女也不会乱丢垃圾，走的时候一定带走，这必须给美女点赞支持。接下来就是更换轮胎。这么大一个轮胎，对于一个娇小的美女来说应该够呛。原来美女曾是技校毕业的高材生，每天和机械打交道，早已习惯，这点活对她来说不算什么。原来美女买这辆车是为了改造成房车，美女为了自己的超级房车也是够拼的。话不多说，接下来让我们喝着82年的可乐，看美女能不能将眼前这辆大家伙修复成功。修复后如何改造成超级房车的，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整个修复改造过程非常精彩，当成品完工的那一刻，肯定会惊艳到你，明白什么叫做巾帼不让须眉。小编最近在找房子，朋友告诉我想租房子，推荐能和房东直接租的58同城，没有中介费。到这里，由美女修理一辆废弃的中巴车也算到收尾工作。每天为了修复这辆车，从早上修复到下午，非常辛苦。此时，如果你手机还有点余电的话，不妨给这么厉害的美女点个免费的爱心支持，鼓励一下。你们的支持就是我们持续前进的动力，非常感谢。经过美女7、8小时的努力付出，这辆大家伙终于重新启动成功。要不是看完整个修复过程，着实让人难以置信，一个肤白貌美的她，竟然比大多数男的都厉害，真的太棒了。接下来清洗一下前挡风玻璃和后视镜，准备开回去翻新改造工作。由于时间关系，本期暂时更新到这，下期继续更新最终翻新改造。有喜欢的点赞加关注，下期观看不迷路。谢谢观看。